各位观众，早上好！今天是22年9月5日，我们来体验一趟双层列车。我们现在出发。咸阳站现在已经没有纸质车票了。5码95次列车就要开车了，请您抓紧时间上车，按席位对号入座。送亲友的同志，请您站在安全白线以内。各位旅客，您马上就要离开咸阳，祝您旅途愉快，一路平安。西安方向的快368次列车已经开始检票进站了。有乘坐快368次列车的旅客，请您到2层检票口检票，2站台上车。列车到站前，请您在白色安全线内等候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好，由中国。现在我们检票上车，列车停站时间很短，所以我们提前进站等候。等里边是南边走啊，1到6车往前走。2车是吧？其实这不是我的车厢。上面，那个两个包是倒的，哎这，忘了，就是说。然而，我接下来会在这不属于我的地方待上半个小时。关于原因，一会儿就会有答案。
到达武功车站。正点到达武功车站的时间是11点55分到12点53分开。有在武功车站下车的旅客，请您随时注意各车厢乘务员的到站通道，及时下车，以免耽误您的行程。旅朋友们，您好！列车运行期间，请您佩戴防护口罩，做好自身防护。感谢您的支持与配合。这座位比高铁2等座还要软。